你看，看来这云林也不是什么省油的灯了、啊，这么快就勾搭新男人了。 天线炮火连天，枪口无眼，我有无数次奄奄一息，可我熬下来了。你知道我是怎么熬下来的吗？我不想知道。每每当我快要死了的时候，我就想着，我想着，我一定要先看到你痛不欲生的样子，我才能瞑目。那我现在过得挺好的。 是曾经，现在我给你两个选择：要么我杀了你，要么你混蛋薛东风你要杀就杀，其余的事不奉陪。 咱俩的事，最好你也忘了。 很多事情还来不及和你解释，因为现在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你去跟着那个小贱人。好的，方一太。萍儿姐。萍儿姐，来了。 这是你要的东西。这薛老爷子真不中用，捉奸当场把自己气死。这下芳菲倒是摘干净了，还好有这张照片。他们薛家看到这张照片，肯定能让他死无全尸。那未免也太便宜他了。那你想，我要让他失去一切，包括这个见不得光的相好。 二爷，二爷，您饶了我吧！二爷，都是方姨太，方姨太她让我监视，啊不，让我看着云莲一太太。那你都看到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看到，我什么都没看到，真的。二爷，您饶了我吧！记住了，以后要是敢泄露一个字，你知道后果的。滚！是是是是,是。你。 深更半夜，孤男寡女，六姨娘这么做合适吗？没什么不合适的，换谁受伤了我都会这么做。说，芳菲为什么会派人跟踪你？你应该去问芳菲，而不是问我。巧舌如簧，半夜三更，行踪鬼祟，我现在怀疑你对薛家意图不轨，你所以才遭人跟踪。 我老爷子好一个伉俪情深，好一出念念不忘的戏码。别没事找事了，薛东风。我马上就要上任江城的新任督军了。薛东风，是你教导 那恭喜你了。现在是什么意思，啊？薛督军？六姨娘，后悔当初离开我了吗？这些钱够你花一阵子。 拿着，滚蛋！以后不要让我在薛家再看见你。这些钱还不够。 因为我从未喜欢过你，还以为出来留学家里都有点家底，没想到你这么穷。季莲云，你不会真以为富贵的柳姨太，这么好当？ 等一场雨淋湿这城市，在某个黄昏，邂逅街角某个巷的人，在回忆转身。如果思念有声音，下一场雨期等天晴。如果烟花易碎心，冷得就像冰。 我不管你，让我听见你回应，是不是能和我一样坚定？让我苏醒，望见那双眼睛，等待是融化坚冰，我决心。我以爱之名呼唤你，向着我靠近，不专心也一起个弃。